原本我以为这只是一次再普通不过的返乡行程。登机前，我妈给我发讯息，她说番茄牛腩给我留着。我回她，知道了，妈妈别偷吃。那是我收到她的最后一条消息。几个小时后，飞机落地了，灯全亮着，跑道上停满飞机，航站楼也在运作，可就是没有一个人。那一刻我才发现，真正的灾难不是坠机，是你明明已经落地了，却发现地面已经没了。